好，各位同学，大家好。除了发展心理学的观点之外，我们心理学在教育应用上的教育心理学，主要还有包含了说，探讨说人类学生是怎么透过什么方式来学习知识的，然后也基于这种不同的假设，发展出不同教育心理学的观点，不同学习理论的观点。主要在教育心理学里面，我们常会提到说，行为主义、社会互动论、认知结构论，然后讯息处理论跟人本理论这5种不同的典范。然后行为主义就是大家很熟的，就是说那个一开始是包含了2种东西，一个是古典的行为那个什么古典的制约的行为主义理论，一点是比较那个新行为主义的理论，就那个操作制约的行为主义理论。主要可以分成几个，一个是巴夫洛夫，他算是早期在古典制约里面，透过狗跟唾液的实验来发展出他的那个行为主义的观点。华生跟巴夫洛夫不同的地方，他认为说，既然狗也可以透过行为主义方式去训练，去建立它的学习，可以训练狗学习什么行为的话，他说我们也可以把这种古典制约做到人身上，用在人类身上。但是桑代克他是之后的桑代克是教育学者，他就认为说我们可以透过一些像是古典制约的连结方法，然后让学生学习者可以透过一些尝试错误啊，或是学习3律啊，或是学习迁移的办法去透过外在的刺激跟反应之间的连结之间的综合连结，去让学生有办法去透过行为刺激之间的行为操作去学习。然后最后一个是史金纳，他是操作制约，他认为说有别于那种比较没有强制性去操弄的，他认为说我们可以透过一些对环境的改变，或是对于一些行为之类后效的强化或是削弱方式，一步一步引导学生连续渐进的方式，说今天在这里给你表现得好，我给你一个糖果吃，你等一下要表现好，我再给一个糖果吃，这种像是诱饵方式的，让学生的行为可以一步一步达到老师想要满意的学习成果，这样子。基本上巴夫洛夫的古典制约里面最有名是狗唾液实验，它包含了3个阶段，第一个是在它这种制约之前、跟制约之中、跟条件制约之后。第一个是它会去探讨说，狗看到食物就会流口水，但是事实上，当狗听到铃声的时候却是没有反应，所以他想到一个办法，让在狗可以拿到食物的时候，同时出现铃声。当然，狗看到食物就流口水嘛，所以有铃声出现的时候，它也会是流口水的这样子。久而久之，狗就学习到说食物跟铃声是一起出现的，然后这时候这东西可以吃，它就会流口水。到巴夫洛夫就发现说，到最后甚至没有食物，狗只要听到铃声就建立起说它就会流口水这种行为。其实这个古典制约理论很常用在那个感情世界里面，男生追求女生的例子就好像比如说我以前就什么追求恋爱手册里面说什么你要追求一个女生，你就每天10点钟给她打电话，然后打到10点半好了，每天半个小时或1个小时，然后你连续打个30天，久而久之，那个女生你爱慕的女生，她可能就习惯了。当有第31天的时候，如果你没有打，那个女生就会想说，奇怪，怎么那个男生还没打电话来，就产生一种不安的感觉。最终你就可以等于说获取好像就是得到对方的心，有点像是这种感觉，就是说，这种古典制约就是一种建立起习惯，让你习惯说有食物出现的时候就有铃声，最后你就习惯说有铃声的时候是不是就有食物吃这样的，跟刚刚那个电话的例子，就习惯说每天10点的时候就一定有人打电话来问好那是不是每次遇到10点的时候都想到那通电话，或者说我们好几年前的感情，但是回到一个故地重游的时候，会同时想到那个时节的那种联想，就有点像联想作用这样子了。
对，就每一天都是去哪里玩啊，常常是去哪里玩啊，最终如果我们离开那段，就突然间改变那个行为，会不适应，就等于说你已经适应习惯了那个场域去的这样子。那基本上古典制约的原理原则包含说强化跟强化物，然后类别跟类化跟辨别，然后削弱跟自然恢复一些概念，二级条件作用跟二级强化这样子。就基本上它有那个，我今天要强化你的作用，就比如说要建立起你的连结，我就会提供给你那个实物这种强化的东西，然后它还会涉及说我怎么通过什么方式让你可以去产生说啊什么东西出现就会产生出什么，然后什么东西出现不会产生出什么，它也包含说削弱跟自然恢复原理，就是说如果一段时间呢。实物跟铃声没有同时出现，久而久之，那个学生就学到了说啊，从今天以后，不是学生，叫狗就学习到了说，从今天以后那个什么，可能是听到铃声也不用太期待实物这种，就是被削弱了这样子，或者说啊，长久一段时间里面可能就没有出现这个东西，然后它就可能自然恢复到说没有被制约这个阶段出现，然后。二级条件作用是说，我今天要强化你的东西，可能不是直接你想要吃的东西啊，可能是一个今天，假设说我今天那个什么，今天就像我们在教室里面嘛，今天可能说，教室教学里面可能说哦，今天你表现好的话，给你就是表现好的时候都有什么奖励的行为啊，但是。给你的奖励或是给你的那些东西，不见得是你直接可以享用到，可能是一种代币之类的东西啊。意思就是说，如果回到那个狗实验里面说，铃声出现不见得是食物，铃声出现可能是另外一个东西，但是那个东西出现的时候就会有食物，就有点是建立起一层一层的关系啊。就比如说，我今天。铃声出现的时候一定有食物吃嘛，然后后面我已经建立起说大家已经想到说有铃声就有食物这个习惯养成之后，今天又产生一个新的行为说，那我把铃声跟一个白色的旗子连在一起好了，就比如说我挥舞白色旗子的时候，铃声就会响了，然后久而久之我也会建立一种习惯说，白色旗子挥动的时候铃声也会响了。然后把这两组的刺激连接在一起，就会变成说我看到白色旗子，就会想到说铃声就会响，然后那个我就有食物，那只狗就有食物可以吃，就这里就会讲到是二级条件作用跟二级强化，就有点说间接的那种关系啊，就不是直接连接的关系这样子。然后在商代课里面的连结主义里面，它主要有几个重要的要点。第一个是事物学习，它让猫走那个迷宫，尝试错误去找出一个正确的路径出来。第二个是他认为说，学习就是要通过不断的练习、不断的试误才能够成功。它包含练习率，就是说加强练习一遍又一遍又一遍。那准备率就是说，我们要提供的那种条件要能够满足学习者的欲望，让那个老鼠知道说跑到终点之后有东西可以吃这样子，然后满足它引起它的动机啊，它想要从事行为的动机。最后效果是它达到那种目标的时候，我们给它一个什么那个强化的那个什么，给它一个那个得到一个强化的东西，强化的作用可以满足它那个效果的东西这样子。满足他得到那个食物、那个快乐的那种东西啊，他认为说，其实效果率是一个类似像增强一样，连接那个增强强度是最重要的地方。因为我们有时候连续的就是每次都给他同样的食物，可能他久而久之会疲乏，然后有时候给他多一点，有时候给他少一点，给他一些预期之外的那种东西，可能会带来更好的学习效果这样子。基本上，上代课认为说学习轻盈是跟共同元素有关系，他认为说学习是可以那个，因为有基于可以学到说很多事物之间有共同的规则，然后建立起这种关系，然后可以类推到别的那个举一反三啊，类推到别的现象里面，类推到别的情境里面使用同样的原则，所以他意思就推翻掉形式训练说，认为说更重要的不是我们在那边空想，而是我们可以应用到别的场域中去这样子。
然后接下来第4个 Skinner 它的那个操作制约会讲究环境的决定，我们怎么去安排那个环境，怎么去提供它一些强化的东西，除了从它可以得到东西，可以得到满足这些考量，到一种我们更积极的设计一个直接给它增强的东西，直接让他觉得就直接更干涉性的操弄嘛，就有企图、有目的的让那个学生只要做到什么行为，他就可以立即得到快乐，立即得到满足，或是立即消除掉不好的那种惩罚或是禁止的东西，或是只要做出什么行为就可以得到奖赏或是得到惩罚。所以他在这里他提出一些强化原则，就认为说从被动到主动的强化，我是直接更积极的使用这种后效强化。那只要做对什么事情之后，我们就给他一个那个事情的奖励，强调奖励或是对惩罚之间对待的东西，包含正增强、负增强、奖赏跟惩罚这4种不同的类型。所谓正增强就是说，等你答对的东西，我给你一个正向的鼓励啊，正向的支持啊，正向的赞赏。负增强是说，你今天做的让我满意的一件事情，我拿掉对你不喜欢的东西。那奖赏就可能给你一些奖品啊，惩罚就是给你处罚这样子。这是比较不同的地方，这是跟那个3代课比较被动说等待学生提供诱饵，等待学生自己去发现说怎么做会得到满足这个是更积极的去操弄一些后效强化的变相。基本上那个张志新老师有提到说，在这些后效 Skinner 提出来说，那种后效的强化概念说是一个行为习得的关键，因为他只要做对行为，就会得到相应的处理方式。所以说，这种强化可以包含说刚刚讲的立即强化、延宕强化、连续部分强化，就是说他做对事情，马上给他一个奖赏或是鼓励，或是说他做对事情，我们等到下课再给他奖励，或者说他每次做对事情，我都每次都给他奖励，或者说他有时候做对事情，我给他奖励，有时候没有这样子。其实不同的强化类型会带来不同的效果。他也由此去发展这种行为主义，是那个什么操作制约行为主义开始发展出连续渐进法跟塑造的东西，可以把一个想要让学生学习的复杂的概念拆解成一步这样子。每答对一步，就会得到一个奖赏或是回馈；再到下一步，下一个关卡就会得到另外一个，只要过关了就会得到另外一个奖赏跟回馈。然后到第3个关卡通过，又得到另外一个奖赏回馈，就让学生像是一步的进入到老师希望他到达的终点。像以前玩的玛丽兄弟一样就可能1之1嘛，1之2、1之3、1之4这样子。过了这个关卡之后，有另外一个得到一个奖品，小奖品或者小的那个画面的鼓励，然后到下一个关卡，你们要得到一个小的画面的那个动画或过程动画那种奖励这样子。所以说，他们这个东西就最后也会发展出来说，既然我可以透过增强的方式让你学习什么正向的技能，我也可以透过一些惩罚或是一些削弱的机制，让你不好的行为让你减低展现不好的行为这样子。那基本上在教育上的运用里面会出现边序教学法，就因为刚刚讲了嘛，给他通过第1关有奖品，第2关有奖品，第3关有奖品，它会变成说我们就把学习的过程会设计成第1关、第2关、第3关、第3关这种类型，一步来，每一步都可以得到相应的回馈。这也常常用在以前那个电脑辅助教学里面，因为有段时间会发明一种教学机只要你答对那个什么，只要做对电脑的试题，然后电脑就马上会跳出一个图案来说答对了，你好棒这样子，马上给你一些肯定增强的东西。然后答错了，他可能说好可惜答错了，下次再加油等等之类，这种一步让人家可以做对行为，可以得到鼓励或是得到满足奖赏，这种东西可以让他一步学到重要的东西。他后期还发展到说精手学习，那个卡罗跟布鲁姆提出来，他认为说，在这个那个边序渐进或是增强的过程之中，其实还要考量到说，它的重点意义在于说，我们能不能按部就班把一个东西按部就班学到很精熟。他们也假设说，
每个人他学习的状况不一样，可能有的人要学一个东西要5天的时间才学得起来，但有些人2天的时间学得起来。这也是配合刚刚讲的那个教学机，就是说，意思是说，我们可以通过教学机的辅助，让那些小朋友在学得快的小朋友可以按照他的进度去通过教学机的辅助，学得快他就按照学得快的进度去进行他的进度，然后学得慢小朋友就放慢脚步来，一步一步来，重点是过关之后接到下一关，过关之后接到下一关这样子。他提出一个假设说，学习程度等于学习所使用的时间去除以学习所需的时间这样子。他认为说每个人学习所需的时间不一样。所谓的精熟，不是说每个人都学同样的时间就是精熟，而是说要按照个别差异的考量去安排不同的教学进度啊、学习进度这样子。这也是引发到后面的那个凯勒计划，强调个人系统化的教学啊、回馈增强法之类的，每个人有每个人的进度，这也是影响到很多像我们进来讲强调适性教学啊、差异教学啊、个别差异教学、适性化教学啊，这些蛮有相关的东西，或者我们现在讲的说让小朋友自己按照自己进度去磨课室啊，或者说上那个Gini数学平台做题目啊，或者说去那个较真较简的去做AMO的考评，每个人可以按照不同的进度，然后得到不同的回馈，然后以达到自己经手的学习效果。其实，在那个最近大家很流行那个翻转教学里面啊，有一个取向是来自于说那个美国可汗学院里面的，就可汗这个人，他原本是工程师嘛，有一天就发现到说，他的子女高中数学会被当掉了，他的那个亲戚就想要请他帮忙，怎么协助这个子女可以让数学可以过关这样子，才能够申请到好学校。他就跟那个子女访谈之后，发现到说，这个子女之所以现在数学学不好，是因为他小时候每个阶段里面，每个阶段都有没有学到100%会啊，每个阶段里面都可能只学到80%会而已。就比如说你1年级的时候学某个数学单元里面，你只会了80%，有2成的东西还是一个模糊的概念，你就进入到2年级去，老师也考试考完了，老师也不去处理嘛，然后学生也不会去在意嘛。2年级的时候，你因为已经少了20%没有学会的东西，你又产生新的问题，又多了20%，就变成说20%乘以20%乘以20%，这种累加上去了，长久以来，从小到大的过程之中，每个阶段都有一些问题，累加到他高中阶段。其实他现在很多高中数学概念没有学好，是以前没有打好，所以他说要发明那个数学回馈的那个系统，可汗学员的那个系统出来，认为说必须要让每个人数学回到他不会的地方去，每个阶段弄到精熟之后，才能够到下个阶段。对他来说，他一个名言认为说，在精熟学习，他的那个可汗学员精熟学习里面，你数学题目做到80分，或是做到90分还是不够的。他认为说，唯有每次都做到100%才是教学的成功，而不是说相对而言说你别人60分，你70分，你就比别人好这样子。有别于常模常造，他可能比较强调个别差异的精熟，个别差异下，每个人要不同速度的精熟，而且每个该学的东西都必须要学会，不能够有迷失概念这样子。这个也是题外话。然后有别于说行为主义的东西，班杜拉他认为说，除了说那种单纯的预设说个体因为刺激就会形成反应的连结，或是经过后效的强化，就会乐于去从事这种行为，或是建立起这种行为是对，做这种在某个时期做什么行为，建立起这种态度或是习惯。班杜拉认为说，学习其实还涉及了个人层面呢，环境、个人跟行为之间是交互作用而产生行为产生学习的历程。那个行为是个人跟环境之间的交互作用，而不是说我给你刺激，然后就绝对反应。因为他认为是在不同情境之中给予相同的刺激，还是会有可能产生不同的结果。所以他会强调说，我们要考量到社会跟与他人对自己影响的因素。他会强调说，学习的产生不是那种像老鼠一样给它强化的东西，是有时候我们看到人家做得好，会见贤思齐，我们可以透过与他者经验而去学习。然后他认为说，学习是来自于观察跟模仿。
也就是楷模学习。然后这包含了4个模仿的过程，一种是直接模仿，第二个是那个综合模仿类型啊，第一个是直接模仿，第二个是综合模仿，第3个是象征模仿，第4个是抽象模仿。直接模仿就是我做一个动作，你就做一个动作；综合模仿是我做好几个动作，你可以把好几个动作结合在一起再做，同时做出来这样子，把分解动作自己再组合起来，重新编制出来。那象征模仿就可能说，虽然说别人做个动作，你做的跟他不一样，可是你背后的那种意义是一样的，就是你行为跟他不一样，但是你是模仿他背后的意义。抽象模仿是模仿背后的那种别人行为背后的那种原理原则，而不是说他实际跳你就跟着跳，而是说他跳背后的目的到底是要展现出什么原理？你可能用另外一个动作，也可以达到同样的原理，这样子。其实3跟4蛮像的，对。那他也认为说，我们在观察、学习、楷模学习的时候，包含了4个历程。第一个是注意到别人做什么动作；第二个是保持，就是说，观察到的东西，我们怎么去记在心中；最后第3个是再生，我们怎么是把记在心中、模仿别人的东西再次表现出来；最后第4个是动机，我们把这种模仿别人学到的行为，已经做过一次，如何下一次再不断的做，形成一个常态的那种习惯或是学习的结果。这是它重要的4个阶段。然后这个顺序，注意保持再生的动机，是一个，因为我们知道有1、2、3次就是考试常考的常课，所以可能大家也要注意一下。然后第2个，它比较重要的地方，可能大家比较忽略的地方，他有提到说，基于说除了模仿理论之外，他认为说学生自律行为养成的心理历程是值得研究。他认为说我们在从事一个行为，在观察模仿别人或是决定之外，我们决定说要做什么事，不做什么事情，有时候涉及我们自己对自己的评价。他认为说我们会透过内省的方式去自我观察，或者自己定一个标准，说好，我今天一定要一个什么，比如说奇怪，我体重怎么今天这个礼拜体重怎么本来80公斤，然后怎么胖到85公斤？内省自我观察说，体重计的数字好像变高了。自我评价说面对这种体重变高的情形怎么办？我是不是要去减肥或者少吃啊？我可能就定下标准来说，这几天可能每天要跑步跑几圈啊，跑15分钟啊，每天吃的卡路里可能要少一点，然后看看能不能1个礼拜之后可以从85公斤减到83公斤，达到这种标准。然后，当然我们在这个做这种减肥、减重或者少吃多运动的行为之中，我们可以自己提出一个自我强化，跟自己说，好，那我定出这个标准，只要我达到这个标准，那我可能就可以让自己去买一件漂亮的新衣服啊，买一件比较窄的、合身的、好看的衣服啊，或是去暂时性的大吃一餐啊，就有点像是这种行为。学生的应该不止学生啊，学习者的行为，或是你要从事什么行为，有时候会涉及自我的反省、自我设定标准，然后自己看看能不能达到标准，还有达到标准之后怎么奖赏自己。另外，除了这些之外，他也提出自我效能论。我要做一件事情，会涉及到说，我会评估说，这个东西我能不能够胜任啊？比如说我今天有一个马拉松的比赛好了，它分成亲子组，然后可能3000公尺，然后一个小型马拉松组，可能那个10K 吧，10K 是几公里？10公里，然后一种是半马好了，22K， 然后一个是全马，42点多 K 这样子，40几公里这样子的。然后他这个自我效能来检视的时候，就我们要去报名的组别会涉及到说，我们预估说自己现在的体力、现在的精神状态，然后现在的训练能够通过怎样子的考验，而做出影响到我们投入的报名选择的情形，或是投入的状态，或者说，我今天老师说，大家想不想去参与什么考试的PISA考试试验的挑战啊？可能有时候个体会有一种自我评价，说我到底有没有这个效能可以符合达成这个标准的东西。他认为说，关于自我效能，大家会考量到说
来源会直接经验、间接的经验，还有他人的意见，还有情感因素这些来源，来看检视说自己能不能胜任所达成这个任务的程度。然后这是他后人啊，因为本读者他们提出这个自我效能，我们会根据自己对自己是否能胜任的程度考量，来决定自己要不要投入这个行为，要不要参与这次的活动。然后这个学者 Albert Smith 他认为说，虽然说自我效能，我们对每件事情有不同的自我效能，他认为说自我效能会涉及到几个方面，然后我们可以透过提升这4个特质，然后让我们自我效能能够提升，包含说有利、成就、重要、道德。那我们觉得，从事这个东西是让我很开心的东西啊。从事这些挑战，可以让我事后如果成功，可以得到很大的成就感，或者说这是我非要参加的东西啊，我要想办法去克服自己能力不足的地方，或者说这件东西是为爱而跑啊，是非得去做不可的东西，所以即使再难，我也要基于自己道德良心的考量去做这样子。那这其他学者提出来提升自我效能的方式，包含说怎么透过经手学习，怎么给正确的回馈啊，怎么透过楷模的方式。大家看一看就好了。还有教师提供学生提升自我效能的策略，怎么通过班级的氛围提升啊，或是定那个可以达成的标准啊，观察学生目前的行为去做出一些调试。然后基于这些本杜拉的自我评价、自我效能这些理论，源自于本杜拉的这种社会学习的观点。McCombs 他提出自我调节的东西。这也是一个当前很多教育心理学或者学习理论很喜欢思考的东西。就刚才有讲到说，我们会基于自己对自己状态、自己面临状态的行为进行内省，定定标准，然后定定自我强化标准，也会根据自我效能去决定说自己判断自己要不要投入一个活动。那同样的，在这个我们面对人类个体跟环境互动这个过程之中，行为的展现其实也可以涉及到一种自我调节的历程。我们可能会透过观察别人的行为，设定一些标准，自我观察、自我评量、自我增强，跟刚刚那些结合在一起，进而去评估说自己这样子做的行为到底能不能够是有效的。比如说，可能说我看到人家每天游泳1个小时好了，然后就可以得到轻力减重的效果，我就真的去尝试。在尝试的过程中，发现我好像游1个小时不够，那我可能去调整一下，我是游2个小时，然后看看自己减重的程度是不是符合，是不是能够让自己满意啊？就等于说不断的去调整，或者说别人游泳有效，但是我游泳没有效，那我是不是再想一下说，那我是不是换个方式，换一下健走看是对我有效一点，或者说健走没有效了，那我是不是看一下，我换一个方式好了，打篮球好了，或是踢足球好了，是不是打排球，是不是变成对我来说有效，或是说，那是不是换成那个慢跑、长跑，是不是才能够有效消耗卡路里？就会根据自己所面临的不同社会的情境的不同类型行为的类型，或者跟自己身体的状况去做出一些调节。那这个自我调节论是很常用在那个教学设计的思考里面，或是老师怎么帮助学生学习的面向里面。那有别于这些行为主义跟那个社会学习，也是偏向应该算是有点像新行为主义只是他会考量不止个体跟刺激反应的关系，还会考量个体怎么看待他所处情境之外的关系。然后接下来是那个认知结构论，主要包含了他认为说学习不是刺激反应而已，还包含了说我们个体里面的基模，我们里面的经验怎么形成建构出对自己有意义的东西。那这一派里面比较强调说，知识是自我建构的，而不是说知识是被给予等待发现。前面那个行为主义比较会强调说，知识就是在那里，我老师重点是如何把这个既有的知识，在那里的知识怎么让学生吃下去，让他学得会。但是这一派认知学派认为说，知识不是说我老师用填鸭的教育的方式把知识塞给学生吃下去学会，而是说老师怎么引导学生去发现
世间万物里面的原理原则，去找出规则，去归纳出那个自己发现的规则，找出自己的原因，或者说老师怎么透过引导学生的旧经验跟新经验之间建立起一些新经验旧经验之间的搭桥作用，连帮学生统整组织起来，形成帮助学生建立起说学习不是说学到人家给我的东西，而是我建构出来的知识，我自己连接新经验跟旧经验的知识，然后这对我来讲是有意义的。第一个是布鲁纳，他主要是发现学习论，他认为说学习必须要重视学生从探索的过程之中去发现一些世间万物的东西，然后去自己去寻求组织跟建构知识。要提出发现教学法，这个在教学原理里面也会再次提到。发现学习里面主要包含直觉思维，然后学习情境的结构性、探索对错都有价值性。它会涉及到说我们怎么透过认知表征的方式去学习，就我们刚刚有讲到说动作表征图像表征、符号表征，不同发展阶段里面有不同表征的方式去体验世间万物的那个，透过直觉，就是说我们直接看到那个东西，透过感官听到、看到、闻到、摸到那个东西是什么感觉，然后去学习那个东西到底有彼此之间互相关联是什么关联性，然后最后去建构出自己的意义。对他来讲，有别于说那个完形心理学说不能够事物，但是布鲁纳这里就可能跟那个桑代克比较接近，他认为说不管是对的或错的探索都是有价值，所以这一派里面会比较强调为过程、学习过程的重要性，而不是说强调说我要你达到的目标你有没有达成，他比较强调说过程之中有没有让学生在过程之中去学到有意义的知识，有没有去主动建构，这样子才能够以后学别的知识的时候也可以举一反三，运用同样的发现学习的原理去学习那个新的知识，以前所未见的知识。这等于说，好像前面那一种方式是给你鱼的，但是这种发现学习是那个什么，训练你拿钓竿去钓鱼那种能力过程运作的知识这样子。基本上发现学习论在教学设计里面有4个原则，让学生自己主动去发现，老师只是辅助而已。然后我们教材里面要配合学生可以理解的生活经验来组织，然后要按照学生认知表征的顺序来安排教学内容。就刚刚讲的那个什么动作表征、图号表征、图像表征、符号表征。因为学生不同阶段里面有不同表征的能力，我们如何在每个不同阶段里面提供类似的教材，但是它可以类似主题的知识性的东西、知识结构性的东西，但是可以不断的加深加广。就同样一个主题，可能过年了，我们小时候可能就只是学习帮忙打扫1年级、1、2年级学习帮忙大扫除，然后接下来去学习说我们怎么去观察说过年有哪些习俗嘛，或是有哪些那个什么爸爸妈妈可能带你去哪里从事什么拜年的活动嘛，到最后大家去探讨说年兽背后有什么传说、什么意义啊？过年那是有哪一些怎么去演变的这些历程那种推理啊，或是归纳的东西，就同样是过年这个东西，我们不同阶段里面可以出现同样的主题，但是认知表征的重点会不同，而不断的加深加广这样子。他也强调说难易度要适中，配合学生的学习动机。对第6个是跟布鲁纳有关，他在美国1960年代的时候，因为苏联发射人造卫星嘛，美国人就很害怕，想要认为说这是教育失败，他们想要让学生的科学能力提升，数学科学能力提升，然后还有一些认为说学习效果不好，要让学生懂得去那种科学的创造力啊、思维力啊等等之类的，他们就设计一套课程跟学科的中心，他们把一些教材组织好，然后提供给学生，让学生自己去探索、去主动建构自己的知识，让学生可以成为一种可以创意思考的科学家，去发现自己新的知识原理，而不是像旧填鸭式的方式。这个比较像是探索式学习的东西。有时候发现
也就是发现学习的东西啊，这个跟学习原理里面会重复出现。那基本上发现学习理论它有一些好的跟坏的。第一个是他自己主动嘛，那有助于说他自己发展出来、自己建构出来的知识，当然自己就比较容易记得出来。然后他比较因为自己建构知识比较有自我满足感啊，有助于那个自己可以独立去思考。因为是过程，他学的是技能而不是知识本身，他可以自己运用同样的技能去学习不同的内容的知识这样子。不过它有一些缺点的，大家看过就好，因为有时候你知道的东西太少，虽然说你学会技能，但是你就可能不利于说，我怎么因为知道的东西太少，比较难以去操作，比较难以去类推这种东西，不利于低中年级去使用这样子。然后如果自我探索遇到挫折感，有一些那个什么降低自己的欲望啊，就等于说大家自我评价降低啊，就等于说减少动机这样。还有对弱势不利，或者强势学生可能会主导学习，剥夺弱势者学习的空间这样。然后其实在这个相关里面还有一些跟学习机制有关的理论，包含启发式教学。布鲁纳他也提出启发式教学，让学生在问题环境之中发现问题，然后思考怎么解决问题的能力。还有它主要包含了4大原则，包含说我们提供的教材要有结构，要有顺序，要重视学习的动机。然后我们在教学过程中重视随时让学生那个增强原则。这4大原则也是一个考试的重点的，就等于说布鲁纳这个人是一个教师检定或是真是一个重要的人物，包含了说教学设计4大原则啊，他的那个认知表征方式啊，3个阶段啊，还有这个4大原则，也就是常常被重视的地方，也是常常在我们教育学理论里面常被用到的地方。然后跟这些有关的是放根宝大学，他提出一个描式情境教学，就有点像是让学生透过一个假想的情境式问题，透过角色扮演的方式，把自己，假设说你今天被丢在一个荒岛里面，你怎么去野外求生啊？怎么去自己当做一个主角，进入到老师设计的那个荒岛这个情境之中，你怎么去解决自己的困难，然后找出自己的答案？这是描述情境教学的重点，重点是红色那些字。它运用很多科技多媒体的东西，让学习者在参与过程之中找寻。探究过程之中，发现过程之中，找寻自己解决问题的能力，培养解决问题的能力啊。然后我觉得说这些跟现在近几年来那个我们科技发展在推动那个 VR 虚拟动作的那个虚拟那个软体啊，或者虚拟那个什么虚拟动作的电动玩具，或者等等之类的虚拟的电子设施可以去配合在一起。然后接下来是有关于他讲到的问题解决法，怎么让学生从有兴趣的问题出发，透过合作学习，然后自己怎么主动去学习，老师只是提供辅导的教练这样。接下来有别于说，那个布鲁纳强调放手让学生去学习，奥苏贝尔他的第一学习论就强调说老师怎么帮助学生在以先辈知识里面旧经验去连接新经验，提供那个前导主体。让他透过要理概念跟附属概念，就整体跟部分之间的讲解，就像去帮助学生去归纳出现在要学的知识里面，你们以前有什么新辈知识啊？现在有什么新的知识？我们怎么把它结构化出来？可以当局目章这种列出像有点像这种心智组类似心智组这种方式去结构化，像比亚姐讲那种基因，我怎么可以把新旧经验。老师怎么透过讲解，让学生可以把在既有的基础上面，把新的东西加进来，融合在一起，这样子产生有意义的学习。它源自于奥苏贝尔这种老师怎么帮助学生去学习，把概念跟新经验跟旧经验连接，新概念跟旧概念之间连接方式。那个诺贝克跟勾伟他也提出概念地图的概念，说我们怎么透过老师怎么帮助学生去绘制那个。心智图啊，或是概念图，去把一个概念里面跟它主要概念、次概念，然后次概念之间画出一些结构图的表现。那主要包含了说
阶层图、蛛网图、锁链图、鱼谱图，其实就是分提纲挈领那种方式，只是有时候我们是用直线性，像这里面我们 PPT 的展示就是第一个大标、中标、小标，这也是一种提纲挈领的方式。但是他们可能会比较重视视觉化的，可能画一个鱼谱图啊，前面是什么，中间是什么，后面是什么，或者是蜘蛛网一样，那种比较立体的，就把这些原本是上下排列，把它立体化去呈现这样子。基本上它概念是我教学步骤，不过这个东西很难背，我觉得说考前看熟一点就好了。怎么区别概念，怎么组织安排，怎么配置，怎么连关系线，怎么连结，这些可能大家多看几次参考一下就好了。那有别于说这些认知学习强调说我们心中怎么去建构，怎么去组织我们知识的概念。接下来还有一种学派是强调讯息处理论的，他认为说关注学习的焦点会关注到说我们怎么，当我们发现一个东西的时候，怎么引发那个刺激，怎么引发我们的注意。他认为说我们注意的过程之中，我们怎么会把它暂存起来，在我们的这个注意怎么转化进入我们那个短期的记忆之中？那我们短期记忆之中要怎么变成永恒的可以记住的知识这样子？那基本上就像是他们是源自于把人脑跟电脑做比喻啦。我们知道电脑里面它的记忆体里面可以分成那个什么？大家应该知道说它记忆体的它的容量分成两种，一种是记忆体嘛，就是插的那个快速读取的那个硬体，然后一种是你那个磁碟机嘛，你的那个硬碟机里面的容量这样子。基本上，所谓的短期记忆意思就有点像是你那个记忆体，比如说你记忆体插到8G 啊、16G 啊、32G 那种东西，就短期记忆，你把那个东西真的读到心中去的。还没记起来之前暂存，有点像暂存档的状态。它感官收入是刚开始注意到的现象，感官存储。然后长期记忆是说你经过那个快闪记忆体啊，暂时性短期的储存之后，我们怎么要真正把它刻入到硬碟里面，记录到硬碟里面，形成永久的记忆呢？这打说是心视旁的上升。基本上感官收入就是我们看到刺激的时候会注意到。然后会辨识说这个刺激是来源是什么地方，它有什么特性，是视觉的，是听觉的，是什么的。然后我们会感官储存到说我意识到有这个刺激，我有看到有光源，可是那时候我还没有分辨说这光源是谁射出来的这样子，或者是我听到有人在说一组数字，这样子只知道说有一个东西存在而已。然后他们发现到说这个历程大致上在3秒以内，我们接收到刺激的3秒以内。那接下来如果能够进入到短期记忆的话，我们可能就会附送这些刺激的东西，在20秒以内。最常见的就是说，我们打电话到一个那个银行里面去，跟他问说，我哪个存款里面有问题啊？然后要怎么办？他可能说您可能要打另外一支电话哦，我们这支电话已经不处理这个问题。然后然后说，那你可能，那我现在讲，你可能记下来，然后这还没有。比如说396732543这样子，就有点像是记录那个电话号码的短期记忆，有点像说我可能在附送的过程之中396732543，然后就附送一下396732543，就短期的记取啊，就是然后透过不断附送，经过意义化的理解之后，才能够形成长期的记忆。当然有时候刚刚讲的那种临时的电话号码，我们不需要把它背起来，我们可能只需要用到一次而已，所以我们只会停留到短期记忆里面，可能播完下一秒就忘记这样子。值得注意的话，长期记忆里面又叫 LTM， 短期记忆叫 STM， 它又叫永久记忆，短期记忆又叫运作记忆，就快闪记忆体跟那个实际的记忆体这样子。然后在长期记忆里面又分了情节跟语义、外显跟内隐这样子。就是有关于说事件的发生啊，还是一个固定的一个事物的意义这样子，或者说一个可以明确说出来的一个记忆，或是一个内隐的记忆，说言语难以形容，但是我心中却记得以前发生过某件事情，但是言语难以表露出来的东西。
基本上讯息处理理论里面，它有几个重要的心理运作的假设。第一个，他认为说，讯息处理是交互运作的历程，包含了由下而上、由下而上、由上而上的处理。然后在输入跟输出之间会涉及很多不同表征的编码解码，就可能说，我在看一个东西的时候，可能有时候我们阅读的时候啦，我们会眼睛会看嘛，然后有时候我们嘴巴还会念附送一下，然后这也会，就我们输入的时候可能会用很多不同的感官表征系统去输入，然后记在我们心中之后，会把它分门别类说，这是属于在我们心中可能就像硬碟。我们那个硬碟记忆空间里面会分类，分成资料夹和资料夹一样，把这某一类放在 A 资料夹，这某一类放在 B 资料夹，这是属于照片的，放在照片区，这是属于电影的，放在电影区，这是属于城市的，放在城市区这种。等到我需要用到某个影片的时候，我就知道去影片区那里把这个资料调出来这样子。或者说检索，可能我会把每个讯息之间做编号，然后我可以去在回忆的过程去思考说，现在找的是电影类，电影类应该是它的我给它当初储存的方式是把它取成什么编号，取成 movie 000 MOVIE 001，然后我就去找出这个答案到底是属于什么。然后由下而上，其实就他们认为说，在这个输入输出的过程之中，不断交互作用的。然后，这是他们的原则。然后他们也会讲到说，短期记忆里面有几个重要相关的内容。第一个是认知广度，就是我刚刚讲的，人家讲一组电话号码，我们短期把它记起来的电话号码。科学家、心理学家发现到说，有一种7+2的现象，就是说，一般而言，我们记录电话号码只能够原则上只能记录到7码。8369732，但是如果再多1码的话，可能会加重我们认知负担，记不出来。他们认为说，他们研究发现说，832973254，9码是一个大部分人们可能记忆最长的上限，但是有些人记不到7码，他可能记到5码而已。其实像五言绝句、7言绝句都记不起来这样子。这或许5言绝句、7言绝句也可以帮助我们理解到为什么他们是5言7言，没有再更高9言、11言等等之类的比较不流行的原因，可能也是跟这个认知广度有关系。但是他们认为说，虽然说认知广度是7+2嘛，或是说我们一个英文单字里面有的是4个组成的，是5个组成的、6个组成的，是7个组成，越多组成越难去记忆嘛。可能说一个单字里面有10几个字母的话，我们很难记忆。他们发现到说，我们虽然说原则上只有7+2这个 range 这个范围，但是我们可以透过把它拆解出来说73456113543，然后或是说之间再把它组合起来，先记前面那段，再记中间那段，记后面一段，或是像英文说那个什么 outsider。outsider， 我们可以记 out 加 sider， 或是 in between inbetween， 我们可以按照分音节的方式把它拆开来背这样子，而不用一次，而能够不会造成一次同时记很多个字母的负担。这也是像我们英文里面常常有人英文单字学习会有一种方式说，我们透过字根字首的方式去帮助我们去建立那种连结，这个字首连结可以扩充我们单字记忆的容量的这种的原理原则，善用一元及阻碍处理长的讯息。然后基本上都没处理，在这段里面那些教科书里面学到说影响记忆的因素，他们也认为说，虽然说人类记忆有什么方式，但是他们有习惯去探讨说，我们有什么原因可能会影响到我们的记忆啊？他们就发现到学习的方式啊、材料、学习者个别差异之间都可能会影响到我们对一个事情、一个知识不记得起来的因素。
这是有关于外在客观条件的。还有一个是有别于个人内一般人的心理作用，有包含几个效应，包含序列、闪光灯、莱斯托夫，这个也是老师很常考的东西啊。序列效应就是包含了初始效应跟时间效应，就是说，有时候一场演讲好了，常常被我们容易记住的部分，就是一开始的部分跟最后快要结尾的部分，中间部分有时候就可能我们比较记不起来。所以一开始的东西比较容易记住，叫初始效应，然后最后的东西容易记忆的原因是离我们现在时间点最接近，比较不容易遗忘，这叫时间效应。因为记忆会涉及到跟遗忘因素有关系。虽然说离我们越久的事件，我们越容易忘记。但是就心理学效应来讲的话，他认为说越早出现在我们心中可能越深刻，我们那时候在事件一初期的时候，我们可能投入状况，精神最好，所以也有一种初始效应的存在。然后第二种是闪光灯效应，就是说令我们震惊的讯息，就可能说突然间一个 shock 的事件，一个球飞过来，曾经打到我，然后我肿了，脸上肿起来，然后住院1个礼拜，很 shock 的事件，然后我可能就是永远的记那个什么，或是说那个什么，突然间走在路上遇到一个大明星主动